沉船的是巧合。我叫陆小凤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在下厉南星。你会解了渴，保暖了，就开往下一个。如梦如幻，如泡影如歌，既然是歌，不如快乐。我贪，我痴，我沉默舍得，既然舍得，再来吃。我不想再和你有任何关系。这不正省了很多的麻烦。我，我们之间没什么好谈的，告辞了。跟你有什么关系？但是我这个爱管闲事的脾气，好像是从娘胎里带出来的，怎么改也改不掉。我当然不可能一辈子住在镇里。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，就在这里作别吧。